闪闪机器人讲故事。懒熊兄弟和西瓜历险记。熊妈妈有2个儿子，熊哥哥和熊弟弟。熊哥哥很懒，熊弟弟呢也很懒。熊妈妈管熊哥哥叫大懒，管熊弟弟叫小懒。夏天到了，天气又闷又热，知了在树上不停地叫着。熊妈妈的小木屋里闷得透不过气来。小懒说，要是吃个西瓜，那该多美。大懒说，对，西瓜又甜又解渴，可是谁去买呢？小懒说，你比我大，应该你去。大懒说，你比我跑得快，应该你去。熊妈妈就说，别吵啦，要想吃西瓜，就一起去买，谁偷懒，谁就不许吃。大懒、小懒都怕自己吃不着西瓜，只好一起走出家门去买了。他们走过绿色的草地，走过开满野花的河滩，来到山羊公公的瓜园。这个瓜园真大呀，地上爬满绿油油的瓜藤，藤上结着又圆又大的西瓜。大懒说，山羊公公，给我们挑个最大的。小懒说，山羊公公，给我们挑个最甜的。山羊公公捋捋胡子，笑着说，行啊，行啊。山羊公公弯下腰，拍拍一个西瓜，啪啪啪，听声音，这个西瓜还没熟。山羊公公又拍拍另一个瓜，啪啪啪，听声音，这个西瓜熟过头了。山羊公公左看看，右看看，瓜棚边有个最大的西瓜，他赶紧过去拍了拍，砰砰砰，听声音，准是个顶甜顶好的大西瓜。付了钱，大懒抱起西瓜就走，才走了几步就哼又嘿呦地喊起来。他把大西瓜往地上一放，说，这个西瓜挺沉的，不能光让我来拿。弟弟，该你抱一会儿啦。小懒不好意思再耍赖，皱着眉头抱起大西瓜往前走，才走了几步，觉得胳膊发酸背发麻，也把大西瓜往地上一放，说，这个西瓜挺重的，干嘛让我一个人拿？哥哥，你来抱。大懒说，还是你抱吧。小懒说，不，还是你抱吧。兄弟俩推来推去，谁也不肯再抱大西瓜。小懒不小心碰了碰瓜，西瓜咕噜咕噜滚了几下。小懒拍拍脑袋，大声喊，哥哥，有办法啦，咱们让西瓜自个儿跑回家去。大西瓜没长腿，能自个儿跑回家去吗？大西瓜没长腿，可是会滚呀。大懒一听，高兴了。兄弟俩就不争吵了，笑着滚起大西瓜。小懒推一把，西瓜滚2下；大懒踢一脚，西瓜滚3下。西瓜滚过小河滩，西瓜滚过青草地，滚呀滚，滚呀滚，一直滚到懒熊的家门口。小懒喊，妈妈，西瓜买回来啦。大懒喊，妈妈，快看吧，我们买了个最好最甜的大西瓜。熊妈妈走出门来，抱起大西瓜，放在水盆里洗干净，搬到桌上准备切开它。大懒看着西瓜，伸舌头说，这瓜保准很甜很甜。小懒看着西瓜，舔嘴唇说，瓜瓤一定又红又沙。大懒说，妈妈，快切吧，我要一块最大的。小懒说，妈妈，快切吧，最大的一块给我。兄弟俩又争又吵，眼睛瞪得又圆又大，都在等着妈妈切开这个大西瓜。熊妈妈一刀切下去，你猜怎么啦？哎呀，真没想到，淅沥沥，哗啦啦，红红的瓜瓤全都变成了水，流到桌上，又流到地上。懒哥哥，懒弟弟，你看看我，我看看你，干瞪着眼睛，没办法，谁叫你们让西瓜滚回家，这么好的西瓜没有吃上，你说这件事儿该怪谁呀？记得订阅我的频道，这样就不会错过下个有趣的故事啦。再见。